嗨，大家好，我们今天开始把 VR 的这个设备也先放上来，然后呢，我们看看素材的效果怎么样。那么今天我们先在绿色的无尘区绿色的有尘区做切割打磨这个地方，我们先来介绍一下后续我们会用到的一些工具，我们会用到的一些东西，今天分享给大家看一下。今天我们在这个有尘区呢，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准备的一些工具，不管是后面看得到的这些电动工具，还是我们现在桌子上摆的这些小的这种工具，我们依次的为大家来介绍。首先呢，是我们的这一张桌子上放的这些小工具呢，是以量具、卡具，还有一些小的喷漆类的设备为主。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介绍。我们先从这个卡具开始吧。那最不好拿的呢，就是这一款。这个是靠尺，我们在最近一段时间吊这个 PVC 膜的时候使用到的就都是这个大的靠尺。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是这个一个大的台钳，我们在做切割，然后在做电钻打孔和公司的时候，都会在操作台上用得到台钳。那么像这个小号的台钳的话呢，就是主要配合我们的台钻，然后钻一些小东西。那么我们的这个大力夹呢，就是会在我们的桌板上，然后去固定一些我们的这种木料啊，或者是一些铝型材，然后让它的位置不要跑来跑去的。那么其他的一些材质的一些原材料呢，我们可能也会用到这种大型的这种大力夹。那么跟刚才靠尺类似的呢，就是我们在做圆锯切割的时候，也会用到靠山，然后它可以在木板上来帮我们的这个圆锯很好的固定位置。那么说完卡具之后呢，我们现在来看一看梁具。比如说像这把直角靠尺呢，就可以通过金属的这种划线，我们就可以很容易的在一些铝型材上面去刻画出我们要的一个痕迹。那有一些精密的一些尺寸的时候，我们会使用到液晶的这种卡尺，然后它也可以去帮助我们去丈量一些深度。但其实平时最常用的还是卷尺，这个用途是最广泛的。那到了我们这个一些不太好划线的地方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用到这种激光投线仪，然后来帮助我们在画面上、在材料上投射出一些线条。好，除此之外呢，就是我们的一些小工具。这个其实，在后续的时候我们再来揭晓吧，看看这小铲子到底有什么用哈。那么在我们的这个操作区也会有一些需要用到电钻的时候，所以我们准备了一把小的电钻，以及手工的小的螺丝刀。当我们把铝型材切割完之后，然后呢，我们去固定它的连接件的时候呢，会用到内六角的球头扳手。在我们去预装一些东西的时候呢，会使用到一些小锤子。通过剪裁呢，我们可以在这边去做一些基础的一些加工，把我们的一些皮革呀，或者是一些这种布，然后进行一个切割，进行一个对电剪。一些需要精细化操作的一些地方使用到的一个小的水口钳。我们在这边呢也会进行一些简单的改色的喷漆，然后会用到自喷漆啊，以及我们的一些电动的喷枪，然后去做一些喷涂。那么包括到我们后续的气凝胶的涂料也是用它来进行喷涂。
在喷漆的过程当中，我们会用一些小的三角块来把我们的这个喷涂的这个原料架起来，以免被地面弄脏我们的这个颜色。好，基本上现在桌面上都已经介绍完了。那好了，接下来我们再看一些其他的电动工具。现在桌上摆了一大堆，都是电动工具嘛哈，切的、磨的、锯的，什么都有。那我们就从电钻开始介绍，好不好？好。自问自答了哈，然后我们从电钻开始介绍吧。那台钻呢，是相对于我们的平时的手枪钻来讲呢，是更加稳固一些，然后它的扭矩啊各方面也更大一些。所以说，在小电钻没办法去做一些事情的时候呢，我们会用台钻来用。比如说我们前2天木头灯射灯开孔，我们就是套上了我们的这个开孔器。那么如果一些小的一些孔呢，或者说一些比较不常见的孔呢，我们可能就用飞机钻，然后来去做开孔，但是它的这个相对没有那个好用啊。好，那么跟我们电钻配套的一些小东西还有什么呢？比如说，当我们的钻头磨损的这个严重之后，我们可能需要去对它进行一些打磨，那我们可能就会用到这个小工具，给钻头做一个打磨，通过这个砂轮一转就可以了。那么此外呢，我们还可以把手枪钻或者是我们的这个风筒换上这种小工具，那么它就可以去对铁皮或者这一类相对不太容易剪切的这种材料做一个剪切，所以是一个配套小工具。那么我们在打眼钻孔之前呢，可能需要做一个定位，所以我们会需要到定位销，然后在上面嘣来这么一下做一个定位，这样钻头就不会滑了，就不会跑了。当我们切割完一些螺丝之后，然后我们想要往螺母里面去钻的时候呢，可能会比较麻烦，不容易钻。那么这个时候呢，可能就用到这种刀件，把这个螺丝给它这个边缘修整整齐，这样就比较好进行一个拧到螺母里面去。好，那么在丝锥方面，我们呢有2套，一套呢是我们的手动丝锥，然后另外一套呢是可以配合电钻来使用的电动丝锥。同时我们还备了几个宝塔钻头，用来在不同的这个尺寸的情况下来进行开孔钻孔的，这是宝塔钻头。好，那么介绍完钻相关的东西之后呢，我们再来看一看角膜。先说这个小东西吧，一个小小的小角膜，之前没有用过这么小的哈，但还是挺方便的。同时我们也有这种相对比较常规的大型的角膜，然后呢100的尺寸，不管你是上锯片还是上磨片都是 OK 的。同时换上万用宝的接头之后呢，它还可以去铲胶啊，或者去这个打磨都是没有问题的，就是换万用宝的3角头。好，接下来呢是我们的这个大的扳手了，我们用它来去做，之前不管是梯子的这种螺母的固定，还是说我们将来的车卸轮毂，然后卸螺丝，都是可以通过它来进行拆卸的。那么这个呢是我们的射钉枪电动的射钉枪。因为我们在做一些简单的木板的一个框架的时候，包括我们在做实验区，可能会要搭建一些临时的一些结构啊，那我们可能会用到一些钉枪，然后来对木材进行一个初步的固定。那么下面这个呢，就是我们配合角膜来进行切割木材的一个转换工具。通过这个卡位，我们的角膜机固定上之后，它就可以对木材做一个很好的切割了。因为我们呢是准备了锯我们铝型材的圆锯，也准备了切割金属的角膜机。然后关于木材的切割这块呢，我们是为了图省事儿嘛，我们可能就不去换那个锯片了。所以我们可能会把角膜机装到这个架子上之后，然后通过一些木材的锯片，然后来进行一些小的木方的一个切割。好，那么刚才已经提到了这个圆锯嘛。锯铝机，然后因为我们这次时光机在开发的过程当中，内部的框架有很多结构都会使用到铝型材，所以说呢会有一个重型的锯铝机在这个地方。同时我们切割出很多的这种杂物之后，不管是灰尘还是铝的这种铁屑，我们都会金属的这种屑，我们都会用这个吹风机把它给吸走或者吹走。好，这是吹风机。那么
在木板这块的话呢，我们可能会有一些报销的工作，所以说会有这么一个电报子，不是那个电报啊。好，刚才我们已经提到过这个圆锯了啊，也就是说，在一些开木板的情况下，我们会使用到它，然后配合我们的这个靠山，然后做一个木板切割。那接下来呢是我们的这个修边机，我们的还是一样的木材去修一些边缘，倒一些角，或者是开一些圆儿、开一些环儿，基本上都是要用到修边机来做的。好，这套倒角的呢，就是修边机使用到的这种不同规格形状的这种修边的刀头。这些呢，就是我们这个有尘区做切割打磨所会用到的一些电动类的工具和一些刚才的梁锯啊、夹具这些东西。经过了大概半个月的时间，其实快递早就都到了，然后我们一直都迟迟没有把它们用起来，然后导致我们干活的时候还挺费劲的，因为好多东西我们希望的是说拍完开箱之后再去真正使用它，但实际上已经有好几个工具都已经在前几天的工作当中已经用到了，所以说来一个迟到的一个开箱吧。好。其实也谈不上开箱，就是一个简单的分享。那么今天的视频就先到这里。那么明天的话呢，我们再去看一下我们的这个实验区，还会有哪些这种关于测量、关于测试类的这种工具设备，然后明天再继续跟大家做分享。大家明天见，拜拜。